1400多块钱，热插拔、RGB 背光、3模无线、大容量电池，还有超高颜值的全透明外壳。以上加起来就构成了我今天手里这把键盘。它就是剑驴 RS6。它究竟有多好看呢？我2岁多的小女儿看见这把键盘就被吸引住了，拿着拔帽器就全把键帽给拔下来了。而且边拔边说好看。接下来就让我给大家简单的聊一下这把超高颜值的键盘吧。首先，大家千万不要被这个放荡不羁的品牌名给吓跑了。可以明确的告诉大家，他家做的产品都非常的正经，这款 RS6 键盘也不例外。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外观设计和按键吧。整把键盘是96个按键的布局，然后使用了大红色加磨砂透明的机身，壳子是透明的，然后按键布局的这个搭配颜色非常的漂亮，再加上红色的金属定位板，然后配合机甲风格的线条，直接戳中我的审美点。再来看按键本身，键盘的这个不同区域使用了不同的配色，搭配的又合理又带有撞色效果。右上角有一个多媒体旋钮，然后通过它来可以调节音量，向下按压就可以一键静音。日常就是玩游戏啊、看电影什么的，就是操作非常方便。键盘的左侧有开关键以及这个系统切换键。这个开关键自带一个小窗，可以方便的知道现在处于什么模式。把键帽拆下来之后，发现这个键帽的材质是这种双色注塑的这个 PBD 材质，表面磨砂处理不仅触感舒适，而且长久使用不容易打油。另外就是轴体的话是加达龙的这个 G Pro 轴，然后它是一款茶轴键盘，主体材质是透明色，可以看出可以很好的把下面的光给透上来。然后拔了键帽之后，发现里面的这个定位板也是大红色，背面同样是这种大红色，上面的这个中间部分有这个丝印和参数，然后白色脚垫也很显眼，有2种不同的高度，我喜欢用这个最高的这个高度，然后这里我也发现消失不见的 2.4G 接收器在这里。背面中间有一块金属板，虽然不知道它什么作用，但看起来倒是挺酷炫的，就是搭配的也是挺合理的。来看一下它的使用体验，就是这把键盘的话，这个轴体是茶轴，然后它的触发力度小，有着较为明确的这个段落感，然后用起来也不会费力。然后这个手感是很干脆的，然后有确认感，不容易误触发。我觉得它是特别适合打字较多以及按键次数较多的人士使用的，也就是说臭打游戏的或者社畜都可以用它。不仅如此，这种轴体的这个本身的声音就不大，再配合定位板以及 PCB 之间的这个消音棉，在日常敲击过程中，就空腔音就变得很少了，声音也变得更小更好听了。可以感受一下，没有这种金属的这种空腔音。这把键盘最吸引我的地方就是它在有限的空间内放了一个小键盘，然后方便这个日常办公输入数字就用起来非常方便。然后键盘里面也内置了一块5000毫安时的锂电池，这里可以看见，后面这个就是电池，然后容量是5000毫安时。官方数据显示，充满电后能用4到6周以上。基本上没有什么电量焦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使用这个 FN 加 Backspace 键可以查看这个键盘的电量。像现在就是80%的电量，这点设计我是没有想到的，很有创新性。在蓝牙模式下，它和我的这个蓝牙鼠标以及这个移动硬盘之间是互不干扰的，日常使用没有任何可感知到的延迟，即使在玩游戏的过程中，就比如说使命召唤呀，还有堡垒之夜呀，也是可以无压力顺畅玩的。就是延迟的话是可以忽略不计的。当然就使用 2.4G 或者是直接插线用会更好一些。总体上呢，就是剑驴这一把 RS6 键盘，无论是大红透明颜值，还是它的实际使用体验，都非常符合我的心意。它在各方面都对得起它400多块钱的售价，可谓是性价比高端机器键盘了。如果你是第一次买键盘的话，不妨试一试这一款，它一定会让你像我一样满意的。好了，关于这一款键盘我就简单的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